我是大山。今天是足不下床吃遍所有美食的第7天。松狮，我考考你们，入秋了应该干嘛？等着，秋天的第一杯奶茶，秋天的第一束花，秋天的第一个包。这都是我教了9年的学习成果。立秋了，我还要给我的山把秋膘给贴起来。今天就做一个四川女人限定版秋天的第一顿油爆爆的冒菜。看看这里面都有什么：蟹肉棒、最爱的毛肚，还有虾滑。豆泡煮冒菜真的绝了，这折耳根捆的也太乖了吧！松狮，来倒水。这个就要我自己喝。喝一个小瓶的还要跟我抢，烦死了！先喝口肥宅水。可以开干了。在四川来说，你们一定要记住一句话：冒菜就是一个人的火锅。先来一个这个蟹柳。好呀。好辣！大米饭必须要有。来一个豆芽，包一点米饭。太巴适了。我先把里面的毛肚干掉，毛肚焖久了就不脆了。毛肚当面吃的感觉太爽了。Cheers！ 这是一枚吸满汤汁的豆泡。这秋膘贴的我是心服口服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不会还有人没吃过冒菜折耳根吧？没吃过的扣1。我沉浸式跑2口。碗筷准备好了。是谁又忍不住了？我不说。红薯也太好吃了。我肯定懂你啊。这个就是爱情。来，张嘴。吃饱了 ，Come on， 喂！老婆，今晚上我回来出去喝点。为啥呀？秋天的第一瓶酒花，我陪你永整夜。